龟山区光启高中日前参加俄罗斯发明展凯旋归国，以高效能太阳能板、家电声控遥控器两件作品获得两面金牌。得奖作品分别改善了现有太阳能板的不足，以及将声控应用在家电遥控器，展现了杰出的研发能力。打开，电灯打开了，还有事吗？关闭，电灯关闭了。只要说出正确的开关指令，就能够控制遥控器做出正确的动作。光启师生利用这项发明，把家电遥控器整合成为一个，同时也安装了声控功能，在日常使用上更加便利。为了因应未来的老龄化时代来临的时候，多重遥控器造成的生活上的不便，那把多个遥控器整合不同家电，在一个遥控器用声控的方式来操控，这是它最大的特色。这边吸收日照后，然后从这边侦测电压电流，再经由微处理器去计算出最大功率，然后再传输给负载。另外一项作品则是改善现有太阳能板的缺点，利用侦测常规的电压电流增量技术，让太阳能板在不同的日照温度之下都能够把功率提升到最高。这项发明比起一般的太阳能板多了30%的发电量。这件作品是和大学生一起研发的，然后我的参与是和他们就是一起发明后可以了解整个构想。这两项作品都在日前的2016俄罗斯莫斯科阿基米德国际发明展中获得金牌。校方特别和圣约翰科技大学合作大手牵小手计划，借此交流出更好的发明。平常这个除了我们专题的彼此互相合作，那么也在这个发明展上面也合作，所以其实不是只有带出去比赛，而是在教学上面也同步发展这样子。这两项实用的发明让学子载誉归国，希望在不久的将来也能够带给我们日常生活更大的便利。桃园县新闻浩轩采访报道。